市卫生局公布嘉联裔确诊女移工的足迹，证实她曾经在2月3号下午到过新庄好事多。大卖场门口工作人员针对每一个手推车仔细消毒，新北市府也不敢大意，提醒曾经和确诊者在同一段时间到过好事多的民众要尽速筛检。那我们已经在他的去的那一段时间，有发出了2063个简讯。而除了好事多之外，这名确诊女移工还曾经在2月6号到过位在树林的洗衣店、彩券行和火锅店。我觉得台湾现在好像也还好，所以我没有太担心。疫情看似趋缓，但是号再传出细指有一名手摇饮店员确诊。可不可熟成红茶细指中心店在脸书粉丝专页上贴出公告，表示配合防疫政策停业14天。而这名店员除了上班之外，足迹遍及屈臣氏、麦当劳、全联和2间便利商店。环保局针对细指中心路的手摇饮店，还有福德一路等足迹点进行消毒。另外，新店和平兴瑞芳等地点都出现确诊者足迹，这次个案遍布双北，还跨县市移动。现在只希望能全力阻断病毒传播。华视新闻黄柏璇、李宏杰新闻报道。你订阅华视新闻了吗？赶紧按下订阅，开启小铃铛，还要到我们的脸书粉专按赞追踪哦。